下面就讲这一个啊，coupon 就是优待券，在美国很流行，很多的公司都把这个 coupon 都跟各位寄到家去。首先，各位看上面有一个剪刀，这是随便选一家他们发出来的这个优待券，上面就是说最前面有一张告诉你是 clip and save。Clip 就是用剪刀来剪，叫做 clip。中间有一个 n 打一撇在上面，那就是 and 把它省掉了。为什么这么省呢？因为啊，如果 and 这个字讲快、讲轻松一点，也就是这么一个声音呢，clip and save，clip and save。你要真的把前面那个 and 后面那个的都讲出来还不好听，clip and save 不好听啊，硬邦邦的。所以我们还是。照这个声音来讲比较好听，clip and save。既然前面的 a 和后面的 d 都不出声音，干脆就不写出来嘛，写一个 n 就好了。所以大家一看，也就是请你剪，剪下来就省钱，就这个意思。save 就是省钱。today 今天就做这件事情。下面还有一个粗的字，don't hesitate。hesitate 我们从前好像讲过这个字，那就是犹豫，不要犹豫。赶快做这件事情。再有一些小的字，各位看不清楚的话，我们就不再讲啊。不过下面这个还看得清楚，Prices will never be any lower。他说啊，这个价钱呢，将永远不会再比这个低了啊。Then they are today。比他们今天的价钱呢，不会再低了。你们赶快剪下来这个优待券，赶快去买。现在我们跟各位介绍几个优待券，那就是说各位看到这个东西以后，知道怎么样回事，怎么用。不过这个优待券前面有一本或者一张纸，上面印的是哪一家啊？我们为了不要跟任何哪一家做宣传呢，我们没有印出来这一家的名字。各位看第一个 number one，光看这个大字就好了，就是 100 page。100页的 photo album 啊，photo album 就是照相本，那么可以把照片加进去的，多少钱呢？$5.99，那就是5.99块。一些小字我们也没那么多时间讲，各位可以自己看一下。第二，number two 就是12 ounce，12英两的啊，Lux Liquid，Lux 这个牌子的。一体的 dishwashing detergent，dishwashing 就是洗碟子的，我们中国话干脆就把它讲洗碗的 detergent，detergent 就是清洁剂，我们买的这个洗衣粉都可以叫做 detergent，$2 for $1，那真是便宜。那么这个一瓶啊，只要5毛钱，买两瓶啊，for $1。不过你要带着这一个。啊，优待券带在一起才可以这么一个价钱。翻过来，各位再看电灯泡，电灯泡本来也是很贵的。这个呢，就是告诉你 clip and save 啊，上面有的 clip and save 啊，coupon 就是捡了就省钱的这个优待券。你去买 General Electric 是美国很有名的一个通用电器公司，他们的 light bulbs 就是电灯泡啊，各位要把它看清楚。Four pack 是4个电灯泡在一包里面，这一包里面有40烛光的，还有这个60烛光的、75烛光的、100烛光的，各位看吗？100个瓦特，100瓦，中国话这么讲。在下面呢还有小字，只有一行，我们也可以看一下。Everyday low price 就是。179 each，哎呀，这个便宜了很多。他说每天的最低价钱呢是1.79块啊，买一个电灯泡。现在4个电灯泡才卖1.49块啊，这个时候你赶快去买。这是149 per four pack 啊，four pack 就是每4个一包的，才有1.49块。再看第三个这个优待券，第三个 coupon 是卖 scissors，
各位看右面，先看右面 ，stainless steel，stainless steel 就是不锈钢的 scissors， 剪刀。在这个左方有三种剪刀，一个是 barber 用的，就是理发的人用的；第二个是 bent 弯曲型的 trimmer 是剪这个剪边用的。再下面第三个剪刀是 sewing， 是缝纫用的。多少钱呢？下面呢，我们看清楚一点，就是 everyday low price， 每天最低的价钱还是2.99块。$2.99 each， 现在呢是$1.99 each， 还是一个，现在是1.99块一把剪刀，不是这三把，一把剪刀1.99块。哦，下面写了一个 no coupon needed， 还这样子的，是现在大减价期间，这一张啊不需要这一个优待券，要优待券呢都有个花边，你看到没有，这个不需要优待券的没有花边，这是顺便的，就是宣传一下。第五个是stoneware 这种知了的 stoneware 是玻璃型的，就是一种很好的玻璃，厚玻璃的8 ounce coffee mugs 装咖啡的这个杯子，这种 mug 也是一种大口的宽宽的就厚厚的这种杯子，你喝啤酒人家都用 mug 来喝，不是用小杯子来喝。喝啤酒要大口来喝 ，2 for $1，这个也很便宜啊，两个杯子才1块钱。第六组是卖糖果的，各位都晓得这种糖果叫做 M&M， 这三个字就是 M and M， 不好念啊 ，M&M 就完了，中间那个 and 也是字听一个 n 的声音。这是多少钱呢？这里讲 M&M candy。大字啊，小字没有看。M&M 的这个candy 就是糖果。Plain or peanut。Plain 就是这一种啊没有加什么东西在里面的。Plain 是很平淡的意思，就是平淡的巧克力糖，完全就是巧克力在里面，没有别的东西。Or peanut, 或者是加上花生米的。这些呢都是 $1.99 each, 1.99块一包。第七组卖的是什么呢 ?AM, FM, radio, headphones。headphone 就是我们中国话讲的耳机。radio 听收音机里面带的耳机。这个可以听 AM 和 FM。那么这是说有两种可以听的。AM 的节目 ,FM 的节目都是可以听到。radio 是收音机上的。Headphones 就是耳机 ,$6.99, 6.99。下面第八组各位看大字 ,jump rope, 我们中国话叫跳绳，英文也就是这两个字，一个跳一个绳，一个 jump, 一个 rope, exerciser, 就是运动器材，跳绳的这种运动器材 ,everyday low price, $3.99, 每天呢你去他们可能是最低的售价是3.99块，今天的是$1.99，1.99块。第九，各位再看，那就是 Child's Drinking Cup， 小孩子用的饮水的杯子。我们大人饮水杯子，那么不要这么样子的花样，又喝得很好。小孩子不喝水啊，那么用这种喝着好玩，而且不容易洒掉。就是小孩这个杯子倒掉了也不会洒出来，你看美国人真会那像花样，用这个管子给小孩喝水。现在是 $0.99 each, 9.9分钱一个。在最后一组各位看 your choice, 你的选择那么这是 unbreakable 就是不会断裂的 durable, 而且非常耐用的。这些篮子多少钱呢？是各式各样的篮子，各位不要看，就看下面多少钱。2 for $3, 这里画了四个，不是四个两三块钱，是买其中两个就是3块钱。美国人在他们大贱卖把什么东西 put on sale 的时候，
有的时候真是便宜，你没有 on sale 的时候去，就会贵个一两块。所以各位没事的时候多看这些东西，将来会买到比较便宜的东西。美国它不减价啊，不是说讨价还价没有啊，可是它自动减价，你就可以买到便宜东西。所以你随时要注意他们自动减价的消息，自动赠送这一种这种优待券的消息。好的，这些都是提供各位一些将来去买东西一些方便的地方，一些尝试，希望各位都能够把这些优待券积起来，放在一个盒子里面，要去买东西的时候都把它拿着。我们中国人到了美国三两年还学不会这个习惯，可是你到了这个超级市场，看很多的美国人就是拿了一堆这个东西，买一个给一个，买一个给一个，有的时候去这么一趟就省了个三五块也不一定。这是美国人的习惯，我们既然到了美国这个地方，就要学他们的习惯，也照样可以省钱。他们去买东西都开一个单子，照那个单子一个一个买，我们中国人就记到脑筋里面，就认为脑筋呢比老美啊强一点。可是美国这个笨办法呢，我觉得也蛮好，这样子不会有什么差错。